欢迎收看今天的新唐人财经新闻，我是沈维彤，最开始带您关心国际股市。通膨降温成为关键字，而投资人预期联准会的升息循环是接近结束。美股四大指数收涨，纳斯达克涨幅 1.57%， 费半涨幅就超过 2%， 而辉达公司是累积盘后交易呢涨幅破 5%。 台股方面， AI 指标类股呢伟创是被列为处置股票，五分钟撮合一次，不过呢股价呢依旧是上涨10元，涨幅 7.58%。 而在 AI 概念股的带动之下，加权指数收盘是上涨 222.31 点，收在17283.71点，三大法人买超137.81亿元。美股超级财报季延续，下周包括电动车大厂特斯拉、Netflix、摩根士丹利和高盛等知名企业也都将陆续公布财报，无料将主导市场走向。台湾第一枚自制气象卫星猎风者卫星今天14号从国家太空中心起运，将前往法属古亚纳，预计9月发射升空。而中华民国总统蔡英文呢亲自出席起运典礼，他表示猎风者卫星是台湾太空发展史上的重要里程碑，也是台湾进军国际太空产业的关键一大步。3、2、1，历经近10年心血无数次测试，台湾自制的第一颗气象卫星猎风者卫星将进入发射阶段。总统蔡英文亲自出席完成起运仪式。今天起运的猎风者卫星就是台湾进军国际太空产业的关键的一大步，从构想、设计到制作，都是土生土长的台湾制造。猎风者关键元件有82%是台湾制造。总统蔡英文、行政院长陈建仁、国科会主委吴振中一同签名，祝福这枚台湾自制气象卫星成功发射升空。猎风者卫星，是代表台湾海的信使，也承载台湾发展太空产业、参与太空时代的决心。那么，猎风者卫星更代表了台湾制造，不仅能站上国际，也飞向太空。未来猎风者卫星将应用在气象预报、科学研究及元件技术验证。国家太空中心主任吴宗信表示，据资料显示，全世界气象资料大概在2024年以后会大量减少，猎风者发射升空更显重要。其他各国这时候没有接续的卫星的计划把它送上去，刚好这一块，台湾可以补上来，期待就是说台湾可以成为国际上一个重要的气象资料的输出国。预计猎风者卫星将在7月17号运抵法属圭亚那，渴望在9月搭乘火箭升空，未来将执行海面风速观测的任务，可更精准掌握剧烈天气在海面上生成初期的数据，进一步验证我国卫星设计制造能力，带领台湾迈向国际太空科技与经济的发展。新唐亚太电视林秋霞台湾新竹采访报道。好，再来关心，暌违4年，超微执行长苏姿峰将在下个星期19号来台访问。除了出席活动呢，也将拜会台湾供应链业者，预料将再度掀起 AI 话题。而多家台湾电子大厂受惠这波的 AI 浪潮，股价市值是不断创下新高。和硕董事长童子贤证实，已经安排跟苏姿峰碰面。Incredible interest in AI across the industry. AMD 发表 MI300 AI 晶片，只求对决 NVIDIA 主导地位。执行长苏姿峰下周抵台，可能拜访15家台湾供应链伙伴，而台湾电子五哥之一的和硕也透露，跟 AMD 早有合作。苏执行长这边跟台湾产业界走得非常的近，我们公司从上游到下游跟他碰头的机会非常的多的。比如说，我们公司在 IC 元件的紧缩上面，目前是 AMD 的供应商啊，那所以说，这个苏执行长来会跟我们上上下下的干部很多人都会碰面。人工智慧热潮下，台湾电子产业吹起 AI 风，主攻 AI 伺服器的广达市值冲上7468亿。而根据富比士即时富豪榜资料，广达董事长林百里身价是一举超过94亿美元，旗下鸿福实业创办人张聪渊以及鸿海创办人郭台铭成为台湾新首富。此外，电子代工股后伟创资通一连3天涨停，市值上看4000亿，而英业达市值2000亿也创下历史新高。外界担心 AI 概念股是否过热被炒过头，
投资前提醒，大海航行要小心风浪，很多跟 AI 沾上边的厂商股价都会起来，也有不少业者还在尝试摸索期。不过不可讳言， AI 是重要产业发展趋势。那因为 AI 是带来价值，会让原来的 IoT 啦，原来的电脑，原来的手机啊，原来的各种应用都会带来价值，所以我们相信如果能够好好掌握这一波 AI 的潮流呢，应该是科技财富的创造的来源。至于下半年笔电 PC 市况，投资前认为疫情期间远距工作导致超额购买，还需要一些时间去化，但 PC 低迷的情况不会再超过一年半。智慧型手机库存方面，从去年第四季到今年第一季逐步调节，下半年第三、第四季库存问题不会再有干扰。新唐人亚太电视胡宗汉、沈维彤，台湾台北报道。好，苏姿峰即将来到台湾，经济部长王美花今天表示 AMD 呢跟台湾是伙伴，也是供应链的关系，而苏姿峰来到台湾呢，一定会跟台湾企业合作交流。王美花就表示 AMD 过往跟台湾呢有着非常密切的合作关系，现在关键时刻，不管是在小晶片方面的合作，在应用面，或是现在最热门的人工智慧等面向，一定会跟台湾企业有着很密切合作关系。不过细节呢，还是需要由苏姿峰，自己说明。好，美国处理器大厂超微正在全力抢食辉达的 AI 市占率，执行长苏姿峰访台，势必在掀起一波 AI 热潮。而接下来新闻，我们带您看到这位被称作半导体女王的苏姿峰是如何带领一度濒临破产的超微从谷底翻身。To show you for the very first time, MI300X。顶着招牌利落短发，出身台湾的苏姿峰正率领美国处理器大厂超微，在当今 AI 竞赛中挑战辉达市场龙头地位。您或许难以想象，这家公司曾一度濒临破产，六年内撤换三任执行长，期盼挽救颓势。I've spent the last 20 years in the semiconductor industry. I've spent quite a bit of time on the R&D side. 2014这一年，苏姿峰进入超微才两年时间，临危受命接下执行长一职。当时公司股价不到$3，还面临对手夹杀。英特尔当时掌握高达90%的中央处理器 CPU 市占。苏姿峰上任之后，为了提升晶片品质，向革新支付庞大解约金，改与台积电合作，并进军高效能 CPU， 毅然决然将资源压在 PC 伺服器的处理器与绘图晶片。What we are good at is making high-performance microprocessors. At the time, you know, mobile was a very, very exciting field, but it wasn't what we were fundamentally good at. And so we really focused on our core. And I know that sounds simple, but actually it takes a long time to build a sustainable product roadmap. 就此，超微营运谷底翻扬，近十年来公司股价推升24倍。2021年站上百元大关，隔年市值更是突破1880亿美元，一度超越英特尔。随着人工智慧浪潮兴起，市场认为超微 AI 晶片效能可望与辉达并驾齐驱。而目前前十大超级电脑就4台采用超微处理器。I have extremely high standards. I really love to win. 如今苏姿峰成为首位荣登薪资最高的女性 CEO， 更被财富杂志评选为全球最有权势的女人。此外，也因为超微总是推出 CP 值高的产品，被粉丝昵称为苏妈。在当今 AI 时代，外界高度期待这位半导体女王苏姿峰将如何带领超微走向更高峰。新唐人亚太电视歌手伦兆廷宇整理报道。好，另外带您关心，外媒报道，美国联邦贸易委员会 FTC 已经对 OpenAI 公司展开全面调查。而报道指出，周四公开对 OpenAI 的民事传票中， FTC 表示调查重点是 OpenAI 是否涉及对消费者的伤害，包括声誉损害方面从事不公平以及误导性行为，并要求 OpenAI 提出呢如何解决 ChatGPT 的相关风险。而这项行动呢被认为是美国联邦政府监管 AI 技术方面显著升级。不过也有反对者认为，针对 ChatGPT 的调查呢，涉及言论监管，已经超出了 FTC 的范围职权。而 OpenAI 首席执行官山姆·阿特曼周四则在推特发文表示，对于 FTC 的行动未有助于建立信任，让他感到失望。但他强调，公司会跟 FTC 进行合作。好，美中科技战呢进入人工智慧产业这一块哦。13号，中共当局发布一个临时措施，要管理 AI 人工智慧产业，并且声称呢愿意跟国际针对 AI 安全治理加强沟通交流，来推动呢参加国际机制。
不过中共外交部则是强调呢，必须要坚持所谓的社会主义核心价值观。我们请教美国圣汤马斯大学国际研究讲座教授叶耀元，中共所谓的 AI 规范跟西方自由世界国家是有什么样的一个不同哦？那您怎么解读中共外交部现在所释放哦是什么样的讯号？我觉得中共想要做的 AI 规范是要去呼应与共产党维稳政权的一个前提之下所做出来的 AI 规范，也就是以西方为例来说，西方可能在做 AI 规范的时候主要是针对那些犯罪行为啊，或者是刑事上面可能会导致灰色地带的一个部分去进行这个处理，但是中共想要做的某种程度是论述上的一个奇异性，还有不能挑战政权。那它事实上不是单纯只在所谓的一个刑事案件或者是在一个犯罪行为上面去做规范，它同时间会去限缩人民的言论自由，或者是确保说这些 AI 所制造出来的一个产品或者是制造出来的这些论述它是服役于中国的一个论述。那打个比方好了，你今天去在中国问 AI， 他可能问说两岸关系，他的两岸关系在中国的版本里面可能就是一中原则，他没有其他东西。可是你在国外的版本问，因为这不是犯罪问题嘛，这也不是这不是法律问题的东西嘛，这个是一个诠释的一个或者一个论述上面的一个差异。所以说如果你在国外问到，他可能跟你说哦，有些可能跟你说哦，这个太过敏感啊，或有些跟你说哦，这个历史上有什么渊源啊。但是在中国，他的论述就会被中国共产党的一个说法给直接绑架起来。所以就某个部分来讲哦，中共政府想要抢这个人工智慧的话语权，那核心的言论自由和讯息论述这一块哦，可能会变成他一个钳制工具吗？有可能。第一个啦，就是中国他不是真的想要，他也没有想要推广什么言论自由，他本身这个国家是没什么言论自由的嘛。所以说当他去用 AI 这样的方式去跟国际接轨的时候，我觉得很大一个程度他是第一个想要先去证明说我自己现在是国际大国嘛，所以说我要取得这个领头羊的一个地位，我要有办法跟其他国家去 bargain 说我们想要谈的这个 AI 规范到底是什么。那这些规范里面他也希望说哎，在我当我看到国外开始制定这些规范的时候，他跟中国是可以磨合的，那磨合的部分就很多时候在这种政治论述上面啊，或者是一些言论自由跟人权相关的议题上面，他就希望说哎，这些国外的这些 AI 产品最后是跟中国做出类似的一个回应。那这个当然就是中国为什么想要在国际社会上积极的参与这个 AI 规范制定的一个主要原因。是不是反向对国际输出所谓中共这个社会价值观哦，反而会影响到国际间的主要大厂？是，就，你要说输出中共价值，倒不如说输出中共一言堂的一个概念吧。就是因为你虽然说中国内部有防火墙，所以说有很多的一个讯息，它可以在中国内部就直接挡掉了。可是你又不能排斥中国人到国外去，你也不能排斥说外国人慢慢把这些讯息传递到中国来。所以他当然希望说透过自己的国力去跟其他国家去要求，我不希望听到可能不利于我的这样的一个说法。那这里面的东西很多嘛，刚刚讲到的是两岸问题。那假设我们今天碰到维吾尔族的问题，或者是西藏的问题，就他有很多的议题他都不希望国外去做讨论，但他也不希望国外去用别他们的方式来诠释中共政权。你打个比方好了，就是当你当然我们知道中共不是民主国家，可是你问共产党，共产党会觉得他自己是民主国家，所以他会想要去掌握这样的一个话语权。那在 AI 领域里面他也要做一样的事情。美国联准会理事沃勒13号表示，联准会今年必须再升息两码，以控制住通膨。时机分别是在七月升息一码，以及年底之前再升一码。鸿海与印度 Vedanta 合作喊停。印度经济时报14号报道，鸿海正与台湾半导体制造龙头台积电以及日本半导体公司 TMH 洽谈，在印度建立半导体工厂的技术与合资合作。对此，业者都没有回应。印度媒体先前曾报道，鸿海正寻求在印度建立至少4到5条半导体产线。日元对美元已经连续7个交易日反弹，外界分析日元有望创下自2018年以来最长的连涨记录。外界更关注日本央行是否会在本月调整货币政策。D
迪士尼正在寻求削减成本，今年已经进行三次裁员，一共裁掉了约7000名员工。迪士尼执行长艾格还说，为减少成本，星球大战和漫威系列的内容支出和创作将会减少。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再看今天的产业动态，美国亚利桑那州凤凰城市长盖雷戈访问团日前拜会台积电总裁魏哲嘉，而台积电呢希望明年晶圆厂如期营运。对此，大凤凰城商会主席表示会尽力协助完成。高雄男子加工区亚克力大厂硕美贝今天发生火灾，而全厂至少半年之后才会复产，停工期间的产值损失估计至少2亿元。另外，用钢产业呢主体回升，中钢表示库存调节要接近尾声，市场信心稳定恢复。八月呢决议是以平高盘来贴近国际主流盘势。世纪风电今天宣布张芳西岛的风场专案，最后一套套管式的水下基础作业完工，62座水下基础呢提早全数交货完毕。好，带你看到台湾纺织产业今天成立永续发展策进会，而产业呢不仅是在国际纺织供应链上扮演要角，也在永续趋势下相关纺织技术领先全球。产业要求近零成为趋势，看准台湾纺织具有国际品牌供应链经验、高产品竞争力，周五纺织综合所和纺拓会成立了台湾纺织产业永续发展策进会，产官界到场见证。那我们的纺织产业走到现在在全球这样的一个技能一还有市占率了真的是很了不起。每次跟人家讲在奥运也好，在世界足球赛也好，这些的衣服呢，这个原料的机能的原料都很多，大概是70%吧，都来自台湾。企业这段时候最喜欢听到有机构是永续，那可以说是未来的永续率就是台湾的竞争力。台湾为世界纺织产业重要供应链一环，产业从纺织的制程、产品设计、产品服务、纤维材料做近零转型。纺织综合研究所主任郑凯芳认为，台湾纺织业者投入永续速度快，未来永续率仍是台湾的竞争力。Fiber to fiber 这样的一个回收，就从废弃衣服然后回收回来，一直到分拣分类，一直到把颜色去除，我们称之为脱色，然后再重纺重制。主要的化纤生产国其实他们都非常肯定在台湾非常肯定台湾这方面的一个技术的，所以我认为是台湾在 fiber to fiber 这边的技术呢是可以领先全球的。全球超过70%运动性机能布料由台湾供应，台湾纺织供应链不仅占全球领先地位，在近零趋势下也抢夺先机。新唐人亚太电视陈辉模、曾新敏，台湾台北报道。下节新闻重点：中国夏季电力短缺噩梦可能再现，四川缺电限制钢铁水泥生产。休息一下，我们马上回来。欢迎回到新唐人财经新闻，带看今天的国际重要财经报纸讯息。首先看到彭博社报道，销售低迷，三菱汽车暂停中国业务。金融时报报道，中共将实施出口管制，欧盟要求金属生产商研究生产晶片原料。华尔街日报，迪士尼 CEO 艾格为 ESPN 寻找战略伙伴，考虑出售其他的传统电视资产。另外，日本经济新闻，贸易结构改变，美国2023年上半年进口占比，中国15年来是首次跌出第一，被墨西哥以及加拿大超越。好，近期极端高温，水位下降，中国四川大规模限电噩梦可能再度出现。外媒彭博引述中国当地媒体报道，四川的钢铁和水泥厂到八月初都将限制生产。另外，电动汽车呢被要求在晚上充电，政府机构和购物中心也被鼓励要节省电力。由于四川呢是中国第六大省，非常依赖水力发电，极端气候缺水的影响之下，缺电呢可能会跟去年规模相当。而彭博新能源财经中国研究主管就表示，湖北、湖南、江西、江苏、浙江和广东等省份可能在整个夏季面临更多的电力短缺问题。
好，再来关心，继编剧工会之后，拥有16万名会员的美国演员工会呢，13号是宣布正式罢工。主要原因是跟迪士尼、Netflix 等制片商联盟在串流媒体平台兴起之后，要求增加工资和福利，以及 AI 冲击下工作被取代的问题上呢，是无法达成共识，而且是好莱坞63年来再度面临的双罢工危机。Because the AMPTP remains unwilling to offer a fair deal on key issues essential to protecting the livelihoods, SAG-AFTRA's national board unanimously voted to issue a strike order against the studios and streamers. 经过一个多月的谈判，代表迪士尼、Netflix 与华纳兄弟探索等主要制片公司的电影电视制片人联盟仍不愿在关键议题上让步。美国演员工会13号深夜开会，宣布16万名会员临时起展开罢工。We're not just sticking up for ourselves, but we're sticking up for everybody else. If big business corporations think that they can put human beings out of work and replace them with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it's dangerous and it's without thinking.Or conscience. 双方破局谈判议题包括在串流媒体崛起后要求增加工资和福利，以及保证工作不会被 AI 取代，加上肖像权长期由片商一手掌握等风险。而在好莱坞由华纳兄弟制作即将上映的电影《芭比》，男女主角马格罗比与雷恩·葛斯林等众多影星都公开支持工会决定。Well, I'm very much in support of all the unions, and I'm a part of SAG, so I would absolutely stand by that. I would support the actors. The entity that fights for our rights and fights for the onset rights for everybody. We live in a rapidly changing landscape, and it's important to show that solidarity. 由名导克里斯多夫·诺兰执导的传记片《奥本海默》，演员们也在伦敦首映会上走完红毯就离席，表达对演员工会的支持。继编剧工会后，好莱坞片商面临63年来两大工会罢工潮，估计损失将超过$40亿，约1237亿元台币，也可能导致今年夏秋两季的电影首映记者会取消，以及艾美奖颁奖典礼延期等。外界预估僵持局势至秋天都不会改变。新唐人亚太电视高建伦、唐基安整理报道。下节新闻重点：中秋月饼买希望，凭造型口味、环保包装来吸客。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快回来。距离中秋节还有两个多月，但今年呢是疫情趋缓之后的第一个中秋节。看好送礼需求回温，多家业者呢是提前推出中秋月饼礼盒。而月饼除了讲究口味、造型和色彩搭配，就连环保概念也融入包装当中。绿色的馅料可不是抹茶，而是香兰叶，包上一整颗咸蛋黄，走的是清爽路线。看好疫情趋缓后的第一个中秋节商机，多家业者抢先推出中秋节礼盒，就连台湾最高大楼也进军月饼市场。其实上市10天之后呢，就完全销售一空，预期今年应该是可以突破万盒的销量。月饼口味推陈出新，除了讲究造型与色彩搭配，环保概念也融入包装。台南远东香格里拉外包装设计成精巧珠宝盒，可重复利用。台北万豪酒店以掀盖式包装设计，能当面纸抽取盒与收纳盒使用。台北 W 饭店是另外附赠旅行包以及帆布提袋。台北101烟火造型礼盒设计，能用来收纳当摆设使用。他们看到有这样子烟火包装的月饼，有一种幸福洋溢然后中秋团圆的感受，舍不得丢，他们就会留下来再运用，所以我们就秉持这样的精神来设计我们的月饼。另外，随着疫情趋缓，国境大开，来台外籍观光旅客人潮回温。台北101表示，目前平日人潮相较疫情前已回温80%，假日人潮直逼疫情前水准。除了在89楼观景台布置新打卡装置景点，也引进热门甜点。装修一个多月的101楼也重新对外开放，迎接观光人潮商机。新唐人亚太电视王冠玲、李晶晶，台湾台北报道。好，带你看下周有哪些重要的财经活动。首先，7月17号，中国官方公布 GDP 数据；18号，华航首航布拉格；19号，租资峰来台出席超微 Innovation Day 活动；另外20号，台积电举行法说会。
以上是7月14号的新唐人财经新闻，感谢您的收看，我是沈维彤，再会。